好，我是宁官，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喽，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我们常讲说，人有的时候可以3日无食，但是不能1天没有水。的确啊，尤其像我们医生在训练养成的过程中，去评估病患的含水量是非常重要的事情。不管像是住院医师到一般的病房，或是到加护病房，你看看教科书打开来，第一章有时候都是水分的评估。那尤其是我们在查房的时候，常常会问住院医师说：“你看看这个病患点滴要打多少？”他不是先学抗生素怎么用，药怎么用，你先看看这个病人到底是水分是太多还是太少。所以水分对身体的营养或身体的这个生命的维持是非常重要的。尤其像我们常常评估病人的出血量，我们就会看看从各种征兆来去看他病人他现在出血的状况是少量出血、中量出血还是严重的脱水。那其实上有几个征兆可以看啊，就譬如说他的心跳啦，或者是他的小便是不是减少。像我门诊有遇到一个个案哦，他是一个25岁的男性病患，他来就诊的时候，因为他在家里拉肚子时间大概有3天，可是他进来的时候就发现他已经脸色苍白，而且呢讲话有点声音沙哑。那后来我就看他这个样子就不太对劲啊，我就说，你会不会觉得自己很口渴？他说对，非常的口渴，而且他有点耳鸣的现象。那我就听起来就评估起来就觉得说他这个大概是已经有点脱水了，尤其我量他心跳差不多120下，血压只有105。那事实上，他整个都是因为拉肚子拉太凶的时候造成他脱水的现象。我说你为什么不？你有没有喝水？他说不敢喝水。很多人有这个观念哦，他认为自己拉肚子的时候尽量都不要吃东西，这样病好像可以好。实际上根本不可能啊！你这个是你不吃不喝水，照样还是会拉肚子。所以他呢，就是因为这个错误的观念，他自己已经都严重的脱水，但是他自己不知道。所以我要跟观众朋友讲一下，就是说很多病患的确哦，他自己已经脱水的时候，身体已经出现了症状的时候，他还是不太清楚。所以跟大家讲一下，缺水有可能有哪些症状。第一个像头晕啊，我们的头痛，我们刚才说我们脑部的含水量应该是很多，当水分缺乏的时候，就常常会有这个现象。另外的话，小便的量会减少，它因为我们身体要维持我们的血压，它一开始的时候小便的颜色会变深，尿量会减少。另外的话呢，他会常常会觉得有一些便秘啊，或者是口干口臭的现象。那缺水也容易造成脑部我们血压不足，可能会造成脑中风的问题。所以说我们自己呢，当我们的自己觉得自己心跳已经变快了，小便已经变少了，就要都想到我们自己的水分不足。对，肠胃科医生都会提醒观众朋友，起床后要先喝1杯温开水。早上起来的时候，如果喝1杯水的话，它是可以刺激我们的副交感神经。那我们刚才讲到水对身体很重要。那另外呢，我还读到一篇有趣的期刊，它是用水来治疗咳嗽。这个期刊很有趣了，它是说它有个75岁的女性病患，那她在6年前哦，她有一个慢性的咳嗽，她那时候去看胸腔科，胸腔科一开始当支气管炎治疗，那后来治疗了很久都对药物没有起色，那她就后来去找了胃肠科去诊断出它是一个胃食道逆流，是因为胃食道逆流引起它严重的慢性咳嗽。他那时候就接受了一个我们叫做贲门整形手术，他后来去开刀了，因为他实在是咳嗽咳太久了，他就选择去开刀。开完刀之后呢，将他的贲门缩小之后，他胃食道逆流的症状有改善，但是呢，大概改善了3年左右。他后来到3年之后，他咳嗽又复发了。这次复发的话，他怎么吃药都没有改善哦。他连续吃了找了好多个医生，然后用了很多我们所谓的制酸剂，怎么吃他咳嗽还是一样持续。最后有一个医师他想到一个方法，就是用喝水，用一种频繁的喝水来治疗他的咳嗽。他的方法是这样子，就是说请他每天就是在身边准备1瓶水，然后每次喝1到2口，小小口，每次大概15分钟就喝一次。他算是蛮频繁的哦，15分钟喝一次，喝15分钟喝一次。当他比较想咳嗽的时候，他就喝1小口水。那这个喝水的这个小动作呢，它可以使得我们的食道的黏液分泌可以容易清除下去，它可以中断我们咳嗽的这个现象。因为大家有经验，有时候咳嗽一咳起来就停不下来。对，你有一个方法把它中断之后，它就可以减少它这个一直恶性循环，就稍微喝点温水，有的时候就缓解。对啊，那所以说经由这个方式真的咳嗽就这样治好了。对，这蛮有趣的。所以说他后来就不吃药了，他连续用这种方法。其实这个方法我在门诊也常常推荐我的病患，就是说反正无害嘛，就是很简单的一个小动作。就水不要喝多，如果你喝多反而可能胃酸逆流。对，那就喝1小口1小口可以改善这个情况。其实大家也有经验，有时候当一个人非常焦虑、非常紧张的时候，比如说你在演讲或跟开会的时候。
有时候生气起来就好像一直上气不接下气。这时候如果你喝一点水，其实也可以让心情稳定下来。它可以让我们的刺激我们的肠胃道神经，增加我们的副交感神经。那这样调节下来，有时候这些不舒服的情况可以改善。水要喝多少才够哦？事实上哦，也跟小便的次数哦有关系。对，不准是跟次数有关，跟颜色也有关系啊。有时候我们水喝的少，小便颜色就会变得比较深。那变得比较深的时候，有时候单纯你水喝多一点，颜色就变得比较淡。可是当你水喝很多，颜色都还是很深的时候，那是代表身体出了问题啊。我现在有一个病患哦，他是60多岁的男性病患，他是因为食欲不好，最近大概几个月来食欲不好，皮肤痒，去诊所就诊。诊所的医师看到他就吓到了，因为什么？他整个皮肤都是黄的。那诊所的医师马上帮他验一个胆色素是10点多，那赶快就转诊到我的门诊。那这样我就问他的病史啊，他是这段期间事实上没有发烧，肚子也没有疼痛。像这种没有发烧、肚子又不会痛，但是又黄疸的病患，其实最不好，最有可能是癌症，尤其是胰脏癌或者是胆管癌。因为照理说胆色素超过2.5以上，小便的颜色就会变深哦。他说：“对啊，你这样一讲，我才觉得说，过去大概快要1个月的时间，其实快要1个月哦，他小便颜色都是很深。我说你没有觉得很奇怪吗？你这样小便颜色变很深，你没有觉得很奇怪吗？他说也不会，我太太的也很深，他太太有在吃保健食品，有吃 B 群。那吃 B 群的话，他小便颜色的确会比较黄。那他想说他自己有在吃保健食品，我就跟他说，那个 B 群是因为有 B2 的才会造成小便颜色变深。我说你是吃什么？他说他是吃叶黄素。我说不是说不会，叶黄素不会，不是有一个黄字，你就会小便就会比较深啊，他自己搞错了。那事实上他的就是我们讲说这个叫茶色尿。当我们的胰脏长癌症的时候，我们胆汁是没办法顺利的排出到肠子里面去，它就会从我们的小便中排出。这时候小便中的胆色素增加的时候，它颜色会变成像茶的颜色一样，就像我们平常喝红茶的那个颜色。而且变成这个颜色之后，你再喝再多水，它还是这个颜色。除非是说它的阻塞得到改善。所以像他其实如果他早一点有警觉性，知道自己的小便已经变深了，他其实上早点就医可以发现他的癌症。那这到底我们水要喝多少才够呢？我来简单做一个介绍，就是说一般来说我们有很多算法。刚才我们洪医师有提到，像体重4%以至5%，这是一个算法。另外有人说体重乘以30，譬如说体重70公斤乘以30，大概喝2100cc 的水。它其实我发现不同国家不太一样哦。像美国的话，他们的建议的话，总含水量男性是要大于3300毫升，那女生要大于2300毫升。那如果其中他这里提到的3.3公升呢，指的是总含水量。那如果是水分的话，他是建议男性呢要大于2.6升，女生要大于1.8升。我在想，平常我们的喝水量至少大概女生至少要2公升以上，男生至少要2.5公升以上。